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请各位前贤注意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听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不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难惹，
曾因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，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坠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曾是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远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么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。衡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，恶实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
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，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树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数债。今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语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沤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瞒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卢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拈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浦东，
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俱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磊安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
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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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。